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个要说一下，每个人心中都会有的顽疾，就是自私自利的想法。不管是小气也好，为了自己方便也好，心胸狭窄也好，甚至于不去主动做事情也好，就是我不占人便宜，也不去主动去做，这也是属于心量小，这也是属于自私自利。我们哈，一定要放掉全部的自私自利，放掉他们，一点任何自私自利的念头都没有。一个念头起来了，看看它是不是利益于广大的人民，如果不是，那就不要它，完全都不要去要它，去检测一下这个想法起来了是不是利益于大多数的人民。如果不是的话，一定要摒弃，并且时常检测自己，你会发现自己这一天总的来说是利益别人的想法多，还是利益自己的想法多。加油！